慧慧，你自己看这2盆水的颜色，你看人家哥哥穿完这衣服，你看人家穿完这衣服洗的是啥颜色？你再看看你穿着脏成啥样了啊？以后你再这样不爱干净，你的衣服我不洗的，你自己想办法。我跟你说，你看你这都穿成啥样了啊？你干嘛？还不能说你了啊？说1、2句还不行了？想干嘛？你自己穿衣服不爱干净啊？行了，不说你的，出来，下次注意点。你给我出来，出来，出来，下次注意点。我给你洗行了吧？干嘛？你俩在干嘛呢？啊，这么会享受的，还晒太阳呢？晒晒太阳更健康，是不是？在帮还装睡。走，我们去买新衣服，去不去啊？去买新衣服了。啊，哎，去买新衣服了。不去吃好吃的，去吃好吃的，去不去？啊，不去啊？那走，去找媳妇儿。